遇见大人物，我是主持人陈明乐。爱美哦，是每一个女人的天性，而皮肤保养呢，就是爱美的女生每一天都必须要做的非常重要的功课。好，然而要怎么样来选择保养品就非常重要了。选择保养品也不是那么简单的。一个好的皮肤保养品哦，必须要具备两个基本的条件。第一个呢，它一定要有效；第二个呢，就是呢，它不能够对你的皮肤造成任何的伤害，或者是任何一点点的刺激。我们今天就很高兴为您邀请到美国比佛利山庄的皮肤科专科医师许穆珍许医师来到我们的节目。许医师呢，他同时也是艾希斯皮肤保养品的创办人。许医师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许医师最近来到台湾，不知道还习不习惯，因为台湾的天气跟美国比起来不太一样，台湾比较闷热一点哦。我还可以，我小时候在台湾长大，所以天气闷热这种事情呢比较容易适应过来。可是其实过去一段时间好像就是已经14岁的时候就开始移民到美国了嘛，所以有很长一段时间都在美国那边去居住。那时候为什么会特别移到美国去，然后在那边好像发生蛮多有趣的事情？哦，不错，而且刚到美国啊，语言不通，所以发生了很多的糗事。还不少。那么其中一件呢糗事特别难忘，那个故事的开始是在我移民到美国之前。那时候我答应过我国中最好的同学，我到了美国之后我会写封信给你。那么到了美国之后呢，写了整整三个礼拜才把这封信给写完。那写完之后呢，迫不及待的想把这封信给寄出去。可是啊，这时候遇到一个难题，就美国的那个距离都非常遥远嘛，要去哪里找邮筒？不是这样子，因为美国地方大，对不对？那邮局离我家特别远。那14岁的时候不能开车，那我爸爸妈妈又非常忙，所以他们也不能载我去邮局。那更何况我家附近我没有注意到什么可以寄信的邮筒啊，或者是信箱啊，所以拖了两三天呢，还是没有把这封信给寄出去。那直到有一天放学之后啊，在我回家的途中，我在路旁看到了一个红色的东西，那就是这个东西，长得真的很像邮筒。对，然后那时候我看了几眼嘛，就觉得这不就是台湾那种可以寄信的那种邮筒吗？那我就赶快跨越街道来到这个红色东西前面。那么我看到这个红色东西前面有一个白色拉把，我心中想到，哇，太好了，总算让我找到你了，就马上把这个白色拉把给拉了下来。拉了下来呢，我吓了一跳，没有一个洞啊，怎么寄信呢？所以那个时候我非常纳闷，在那个东西前面呢研究了好几分钟，但是还是没有研究出什么名堂来。那这个同时啊，突然从远方传来一种让人不祥的声音。怎么回事呢？那我抬头一看，原来是啊两台消防车正高速的往我这个方向奔驰而来。我就想啊，可能附近有什么房子啊失火了，失火了。但是很不巧的，这两台消防车就停在我的身边。我说糟了，怎么回事？而且从这两台消防车跳出啊四位消防叔叔，那他们呢往我这个方向走了过来，然后一脸不爽的样子。我怎么回事？那其中一位消防叔叔啊就问了我一句话，而且加上手势，他说啊 Did you do this?那我英文再怎么不好也听得懂，他是在问我是不是你干的好事。那时候我想没有错啊，是我做的嘛，我就很坦率地告诉他，哦 yes。 那他们呢，他听到我这么坦率的若无其事的说这个 yes， 他们就更火大了。这时候这位消防叔叔啊满腔怒火的又问了我一句话，他说 why， 而且很大声哦。那这个时候我倒死到临头，还不知道自己做错了什么事，都不紧张，不紧张，而且生气了。我想为什么问这个问题那么大声？就寄个信而已。对啊对啊，我想哎，难不成我寄封信还要被你们这些人逮捕吗？然后我就很生气，就把这封信拿到我面前，指着他说 this is why。那他们四个人呢、看到这封信，刚开始一脸惊讶的样子。那过了几秒钟呢，他们就捧腹大笑。我怎么回事？
笑完之后啊，这位消防叔叔就接着说了一大堆英文，我半听半懂，但我想他基本上是在说啊，哎，这位小弟弟啊，这个东西不是什么油桶，它是个消防警报器，那你以后呢要寄信呢，就到附近的邮局去寄，不要再闯祸了。那么说到这个消防警报器啊，二十几年前的美国消防警报器很多就是长得就像这个样子，上面也没有写什么字，所以看起来像油桶，有时候会搞错。那我注意到啊，渐渐的美国的消防警报器，这是现在的，对，上面注明很清楚嘛 ，fire， 这谁都看得懂。那我想，这种消防警报器的改良，大概也有我的功劳。可能真的不止你，很多人都把它误认为是油桶。对，我想就是可能是有我的功劳，所以那以后这种把消防警报器当成油桶的糗事就没有再发生了，但是其他的糗事还是一大箩筐。不过难免啦，就是移民到这个异乡去，有一定会有发生一些比如说水土不服这样的情况。可是徐医师后来为什么会就是开始对于皮肤科产生兴趣，然后走上这个皮肤专科这一条路，有什么特别原因吗？我这也是我刚到美国不久发生的事情。1985年，如果各位记得的话，那个是 Michael Jackson 的时代，最红的时候，对，他日正当